就问青天，把酒问青天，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风。娘子，好好睡一觉，不要说话了，啊！子瞻，你再不要我说话，我就永远也不能说话了。趁我现在还有点力气，你就让我说吧。啊，嗯，子瞻。都说你豪放爽朗，是十足的大男子、伪丈夫。只有我知道，你儿女情长，爱起来生生死死丢不下。可惜，可惜我福薄命短，只能与你做11年的夫妻，不能与你白头偕老。子瞻，你要答应我一件事，我死以后才能瞑目。娘子，你会好的。子瞻，子瞻，你要答应我。娘子，啊，子瞻，你要，一定要答应我。你说吧，子瞻，我死以后，你就娶小妹为妻吧。娘子，你胡说什么？子瞻，你答应我，娶小妹为妻吧。这事儿，我已跟爹爹说过了。娘子，怎么能让小妹为妻？子瞻。我们姐妹无妻妾之分呢、啊、娘子
12岁。不碍事，他会像我一样疼你伺候你，把你交给他，我才放心的下。子正，你答应我啊。娘子，你不要胡思乱想啊。子正，我的病我自己知道，我真不愿离开你呀，娘子。可是子正，我要听见你答应我，否则你们两个人我都放心不下。子正，娘子，你就答应我吧。啊，姐姐，你醒了吗？哦，小妹，你进来吧。姐姐，好点了吗？小妹，从今以后，我把子瞻托付给你了。姐姐，子瞻，我也把小妹托付给你了。娘子，姐姐，你放心吧，娘子。你们俩当着我的面儿，小妹，小妹，找麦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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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见麦儿。大嫂，惠帝，惠帝，大嫂，惠帝，你不怪我吧？大嫂，你做的对。其实我早就明白了，真的，在凤翔的时候我就明白了，只是我不愿意相信罢了。大嫂，以后大哥还是我的好大哥，小妹还是我的好小妹，他们永远是我最近最爱的人。为了他们，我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大嫂，你就放心吧。好兄弟，真是我的好兄弟。妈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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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妈。妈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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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
过去，过去，出去！妈妈心意呀，妈妈，妈妈，妈妈心意。子瞻，来，给我梳头。子瞻，给我梳头啊！来呀，子瞻。啊，我来了。来，娘子，我给你梳头。来，梳头，梳头。娘子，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两茫茫。
是不？嗯，苏轼一舟双关，送他父亲和妻子的尸骨回四川安葬去了。回到四川，他还需守孝三年呢。三年后，等他们回到汴京，只怕是沧海桑田早已换了人间了。苏家遭此劫难，恐怕是写《汴奸论》骂王安石遭到的报应吧。分明是你写的《汴奸论》，还想骗我。大人请吧。请。是啊，相国。何事？乃是王仁宪谗谏两宫罪大恶极，可是他说的话又何尝不是实情啊？设身处地的为皇上着想，他前有相国，后有太后，这个皇帝也确实不好当啊。啊，相国乃国之梁柱，哪朝哪代也不可或缺呀。这垂帘之太后却并非……这种事不是可以随便议论的。启奏陛下，日前所奏十件急事，不知皇上可有裁决？有了，已送太后过目。皇上明断，裁决皆合机宜。李总管，在，可将奏章发还相国。领旨。既然皇上英明，何须太后训政？国有二君，久必生乱。相国，皇上亲断腕机，又兼太后训政，此后朝政应无不善。微臣年近花甲，智力将衰，恐不能胜任相国之职，臣愿告老还乡，望皇上恩准。朝廷大事，全仗相国鼎力相助，相国如何能走？哀家倒不妨退居深宫。太后训政不久，便你退居深宫，毫无权势之恋，圣德昭如日月，即使历朝历代之贤后也无与伦比。但不知太后何时撤帘？哀家并不想揽权干政，只为先帝临终有托，不得不暂且在此相助皇上。要撤帘便可撤帘，何须另选日子？哀家退位，撤帘吧。母后，栾以思，太后有旨。栾以思，何不遵旨撤帘？
陛下，今日感觉如何啊？要保重啊。要保重，就不该让我做皇帝。我早说过，我的身体哪堪，哪堪。心要重用苏轼的英宗又英年早逝，与苏轼回川的第二年驾崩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，平身，谢皇上。太子赵顼继皇帝位，是为宋神宗，封相氏为皇后。苏氏兄弟守孝三年期满，又告别亲友，携带家眷，踏上重返汴京之路。您走好，大人保重，大人保重啊！谁？苏大人。天色尚早，为何关门闭户啊？老师。别后不知君远近，触目凄凉多少闷，渐行渐远渐无书，水阔鱼沉何处问，夜深风烛敲秋韵，万叶千声皆是恨，故意单枕寻，梦又不成，灯又尽。老师，苏大人，老师为何不在汴京了？苏大人，如今不比当年了。老爷只好辞官还乡了。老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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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车，停车。银兄，银兄，何事慌张至此？苏氏兄弟回京了。哎，意料中事，何必大惊小怪？哎呀，银兄，苏氏找欧阳修去了。您正推行变法，他这一回来，岂不多一个对头吗？要说老苏是我的对头，那还差不多。至于大苏、小苏，他二人
也看见了朝政的弊端，也主张变法。虽然他二人有张仪、苏秦之风，喜欢夸夸其谈，但二人变革朝政的目的与我相同。如今蒙皇上恩宠，我大权在握，无需再顾忌他二人究竟如何。不论怎么说，他二人也是难得的人才呀。要是他二人为我所用。此亭何以取名叫水西亭？啊，老师，此水向西，故名水西亭。啊，水皆东流去，他独向西行。啊，请。老师请，请。此次离京非我一人，韩相国也是自己辞去了相位离开汴京的。皇上决定用王安石变法，不赞同者皆遭贬即去。我认为国法不宜骤变，变法风险太大了，又担心许多我的学生会因我而受牵连，与其将来获罪而去，不如今日自己走吧。把酒祝东风，且共从容，垂杨紫陌洛城东，总是当时携手处，游遍芳丛，聚散苦匆匆，此恨无穷。今年花胜，去年红，料得明年花更好。知与谁同？老师，山下兰芽短浸溪，松间沙路净无泥，萧萧暮雨子规啼，谁道人生难再少，君看流水尚能西。休将白发唱黄鸡，麦儿到妈妈这儿来。哎，妈妈，你看，我来爹，这个是你的。嗯，啊，少奶奶，花瓶放哪儿？苏毅，把它放这儿吧。大少奶的房间就按原来的样子安置。是。
秀嫂，这个屋子由我来收拾，你去忙别的去吧。哎。少爷，房间收拾好了，快去歇歇吧。子瞻，蛋糕点儿，蛋糕点儿。大少爷。刚下完雨，小心着凉。大少爷，子瞻，子瞻，来，给我梳头。妈妈，妈妈，爸爸怎么了？妈妈不哭，妈妈不哭。娘子，把你一个人留在眉山，我自己回到汴京来，我回来干什么呀？干什么呀？干什么？妈妈，爸爸怎么哭了？妈妈，你怎么也哭了？你来干什么？自今日起，命翰林学士王安石参知政事，钦此。谢陛下隆恩。副相之位到底还是让他夺去了，我十年的心机白费了。朕思之再三，决定采纳王安石万言书所奏变法革新之策，望众卿排除异议，协力施行。启奏陛下，变法需设置三司，以便调剂权力，变通旧制。启奏陛下，我朝原有三司何须另设？启奏陛下，原有三司施行的乃是旧法，而今变法革新，自当另设三司。启奏陛下，所谓旧
也是法之咎，并非三思之咎。三思听命于朝廷，陛下令其行旧法乃行旧法，陛下令其行新法乃行新法，三思原本无过，何必弃之不用？启奏陛下，掌管三司之人及以往施行旧法之人，他们对新法或思想抵触，或异议纷呈，若不另设三司，恐新法难以施行。启奏陛下。范大人，既按副相国所奏另设三司吧。陛下，参与其事之人已由副相国选定。臣领旨，吕慧卿。在。张泽章。在。曾布。在。启奏陛下，苏轼、苏辙回京，依例请求注册。宣他们上殿。苏轼、苏辙上殿。苏轼、苏辙叩见皇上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平身。谢皇上。朕久闻二卿贤明，也读过二卿不少文章，眼下朝廷正欲变法革新，急需二卿这样的干才。苏辙。臣在。卿在奏章中曾要求减裁冗官冗兵冗费，这正合孤意，此三冗也是朕要变法的原因，故而朕授卿为新设置的三司检降官，不知卿愿当此任否？臣领旨。修中书条例尚缺一人，苏轼正可。启奏陛下，修中书条例之空缺已有人补上，苏轼大才，不如以殿中丞、直使馆判官告愿，以备大用。修中书条例既已有人补上，那就暂且如此吧。苏轼，你意如何？臣遵旨。退朝。请请。子丹子由。哦，王大人。王大人，朝房中有变法革新的条例和我的万言书，请二位仔细阅读，有什么想法可来设下与我磋商磋商。遵命。遵命。王大人，请请请。兄长。在下吕慧卿，与子由兄同在新设置的三司。哦，幸会幸会。请请请。日后朝夕相处，还望子由兄赐教。吕大人太过谦了。二位初回汴京，不知朝政变化，在下愿为二位详说，请。二位仁兄先走一步，我随后就到。啊，请。啊，好好，请请啊，先走一步。
陛下，臣出门至汴京复考，算来已有10年。蒙陛下恩准特考，御笔亲录，待命朝廷已有8年了。8年来，臣日思夜想，为陛下分忧，为国家效力。可是岁月蹉跎，臣什么事也不曾做。臣满怀痛楚，一腔惶愧，臣何时才能报答陛下的知遇之恩呢？陛下。情却被无情